高兴可以再次来到铁花村，然后谢谢大家来到现场。我们第一首歌是什么？我们第一首歌是夕阳风景，谢谢。
这次来那个表演是因为我们最近刚发了新的作品，然后就是所以展开一连串台湾的表演，然后就是因为铁花村是我们每年就是冬天必来的地方，然后就是冬天就是一个东部那种游玩的淡季，所以我们就是挑淡季来这边考验大家对铁花村的忠诚度这样。好，下一首歌是灯，谢谢。不好意思，送鼓手 Monitor 的吉他可以多一点吗？谢谢。